接下来请收看中嘉新闻。大家好，我是陈碧纯，欢迎收看4月9号礼拜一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台南市选委会伫日前公布立委选区调整的草案，除了新增加新市、新化甲永康合并的选区以外，东区的部分就以中华东路作为界线，切做2边。对此，议员詹顺良等人伫民政局的业务质询，对这期调整的动机根本是政治操控。表达坚决反对的立场。民政局顶一会期的理念调整，才拄伫议会反弹声中总算过关。上午议员詹顺良进一步关心东区立委的选区调整，要拆做2地。这个是院长赖清德为了东区的选民结果拿比例较大，佮要来补弄。会中甲议员蔡耀辉拢强烈反对这款量身定做的改变。不在其位，不谋其政。你咧做行政院长，就去做你的行政院长了。台南市的代志，含你拢有关系，你逐项都要插，插干呢？含一个立委的区域，阮东区遮尔完整，一个人民素质遮尔悬，而且个文教区，你怎啊甲切做2块？即摆是安那？迄个东区南大一例，惊某某人若搁出来选立委，按执政不力，万不即选若去互国民党抢会要安那？安尼要安那？唔对啦，嘛是为着某一个立委，你互伊好选，国民党第一区较有机会，但较有机会，手不一定有机会，嘴不一定有机会，较有机会当当选，你甲分2区。这立法委员的选举甲选划分也主管机关是中央选举委员会，所以咱等是讲加这意见。局长、副局长，你莫甲我讲当做我是咧食菜，等也要甲草案烧。中选会袂安尼做啦。根据日前立委选区划分的公听会草案，台南市立委席处将伫后一摆选举对原本的5席增加6席。不过东区以中华东路作为界线，才分做一半。西边26个里将纳入未来安平、南区甲东区第2个选举区，以东的19个里才纳入未来仁德、桂林、关庙等第6选举区。台新闻阮志林跟采访报道。殡仪馆的礼厅灵堂不足，连附近民营的部分嘛同款找无位。面对这款丧家长期以来问题，上午民政局长伫接受议员陈金晶质询的时阵表示，短期内内政部除了修正殡葬管理条例，放宽民间的经营以外，现主时市府嘛已经伫南山公墓内面要兴起一个生命纪念园区，希望上紧伫3档内会当完成。议员陈金晶表示，现在丧家家属的真情，不管敢是警力还是一般日，咱的丧葬礼厅甲灵堂拢明显不足，对往生者主要的尊严真无尊重，要求民政局一定要有改善方案。对此，民政局长表示，以长远的眼光来看，目前已经启动初期的规划，要伫南山公墓内面兴起一个生命纪念园区。跟堂根本不敷使用啊！是不是？这个有几个嘛？你连那个下午都使用的时间的长短啊，还有这个挑选告别式的，所以你未来一个新都应该要做一些生命园区这个部分你们规划可能要加紧脚步了是啊，真的，目前真的这个是我们应该要优先赶快来进行的部分。那未来我们在引进，我们会做新的规划的部分，中长期的部分，到南山公墓园区里面，我们会另外划定一个生命纪念园区。那生命纪念园区里面的一个新的殡仪馆，我们的思考就会采立体式的思考。然后我们也重新计算了一下，未来30年、40年、50年，因为我们现在人口的状况我们可以预估，我们可以算得出来。未来每一年死亡的人数，就台南市来讲，那再加上每一年会在增加。殡仪馆的礼厅不足，已经是民众处理丧葬真大的困扰，因为连附近的民间礼厅嘛同款找无位，所以出现了非法的停管。对此，议员要求市府主动稽查，依法来处理，而且强调处理标准一定要一致。
电新闻军及林根采访报道。过去马英九执政因为油电上升起价，被在野党批评。不过现在蔡英文政府油电降款搁起，却无看到当初批评的立委出来阻挡，所以议会国民党团的成员就要求民进党的立委要用降款的标准，搁出面来替民众发声。议会国民党团这位议员上午承认马英九执政时期油电上升起价，连带物价波动。民进党这位立委出面批评抢钱政府无顾民众艰苦，要求调降的历史画面。接刷到强烈质疑国际油价甲当年差了54美金，不过现在98无签汽油，每公升颠倒加一角。党团表示，过去批评的立委今嘛伫倒，要求无分哪里拢出面以共款的标准替民众发声。务其长，我们真的要寻人一下，不知道当时一口一声在为民喉舌的这些大立委们，你们在干什么？安那我踹供起来，告诉我们台湾人怎么过下去，告诉我们台湾人如何在万物齐涨，薪水赖功德说薪水涨了，50%人都涨。是这样吗？干化王子还是干化院长？当时你们信誓旦旦的写着抢钱政府，拒绝油电双涨，要以非常手段来抗争。现在我们的油电双涨，请问你们一样在位，你们在哪里？你们的心中还有百姓吗？当初的那些所谓的觉醒青年，怎么都不说话？是死光了吗？已经就要批判，就要讲诶，现在少年囡仔嘞，您早一点，这让我们很感慨。这些委员，你们所说的话，这是历史的见证，凡走过必留下痕迹。民众上届在意的民生经济，现在因为油电起价，逐项起5月搁要起房屋税，民众真正做歹过。国民党团再次呼吁有权有势立委，迄个是各青青年拢站出来。万物会长，民不聊生；万物会长，民不聊生。电新闻军及林根采访报道。关心动静儿童，希望因伫个病院也当感受儿童节的欢乐气氛。医望关怀协会甲动静关怀协会特别准备真侪礼物甲佚佗物仔，去探望受到病痛折磨的儿童。准备了70份的礼物甲玩具。湾湾关怀协会甲动静关怀协会伫咧儿童节当天，一群善心人士亲自来到生态病院大院大楼的儿童甲青少年病房区，来到每一间的病房，一一发送着一寡礼物，并且互因家己拣玩具。现场也有善心人士扮演做巧虎，互收到礼物的每一位小朋友拢有够欢喜。今天刚好是儿童节了哈，所以我们募集了70份的礼物哈，来跟中正协会合办哦，来这边送给这些小朋友哈，希望他们有一个快乐的儿童节了哈。募集的时候也感谢那个安平区区长哈，他有送一个健师笔了哈，还有一个丹利蛋卷的老板娘，她每个人送一盒蛋卷了哈，还有一个里面的一个夜灯哈，他们这个东西包含袋子哈，都是有专利的，都不是盗版的，哦，都是不错的东西啦啊，所以。都是小朋友比较喜欢的卡通造型哦，来送给这些小朋友，希望他们能够高兴过着快乐的儿童节这样。湾湾关怀协会甲动静关怀协会希望借由安尼小小的举动，让大家更加重视这寡年轻的得着重病的儿童，让因更加多关怀甲爱。台南新闻王子豪采访报道。民进党台南市议员电话民调的时间愈来愈接近。每一位参选人拢积极拜票，其中南区、安平区的参选人林志文，在连续假期的最后一天，特别到金华菜市啊发送幸福便机拜票，寻求支持。这个市议员电话民调为支持新台种植经济设施，港府的林志文。徛伫咧炎热的街头，亲切甲每一位路过的民众拍招呼，并发送着幸福的便机。
南区安平区的市议员参选人林志文8月连续假期的最后一天，来到金华菜市啊，加入过民众以及摊商一个诚恳的摆票，就是希望会当有较侪选民会当甲认同、甲伊支持、甲鼓励。我想今仔非常欢喜，志文带着我的团队来甲咱金华菜市啊来发放这个幸福的冰棒希望讲咱的乡亲食一个甜甜甜在心啦希望志文会当顺利通过民调过关，会当当选议员来甲大家做伙来拍拼幸福的好未来。林志文再来拜托，4月23号、4月27电话民调，南区安平区市议员的民调，拜托为支持林志文，互志文也有一个机会替大家服务。林志文出身基层，上了解咱基层的心声。5万咱乡亲民调，拜托为支持林志文，拜托拜托。拥有着高学历的林志文，勤走基层，就是希望家己的政治理念会当传送给较侪选民知影，并希望选民会当认同支持伊，互伊有机会来竞选台南市的市议员，并且有机会为咱大台南来服务。台南新闻网1号采访报道。要看节马上登来新闻现场。消灭登革热。仔细清扫，立即做。饮水机水盘若有积水，要倒干净。花瓶旧水倒在土壤中，可以避免再次积水养蚊。花瓶底部、盆栽底盘要常常刷洗，避免蚊卵附着。不使用的水桶记得倒质量干净。别忘了食蚊鱼也是消灭孑孓的小帮手哦。防治登革热，清干净、倒干净、刷干净、晾干净，大家一起来。欢迎你和我一起来收看《非读不可》，台南爱读册。2018台湾国际兰展已经伫3月12號圓滿落幕。市府上午舉辦記者會，公布今年好成績，尤其今年來外銷的訂單創下新紀錄，顯示台灣的蘭展已經喺國際上佔有重要的地位。市府9號舉辦台灣國際蘭展成果發表會，要來公布今年各項佳績，分別是參觀人數超過21萬人。參賽蘭花總共1410蕊，參賽國家有42個，以及來外銷訂單超過109億等優良成績，在顯示出台灣蘭花產業的吸引力。每年3月間所舉辦的這個最規模最盛大的一個蘭展有來自海內外各個國家都到我們台南來。我們連續辦了14年，我想呢，已經打出了全世界的一個知名度。今年呢，所有參觀的外賓呢，有42個國家，來參加的蘭花買者也非常的眾多。我們參觀的人數也達到21萬多人次的。這樣的一個佳績，外銷的訂單呢，也非常的達到非常的高，也達到100億以上，我想呢，這都是一個非常難得的一個成就。無論是咱的文化，無論是咱的商品，家庭日常用品等等，攏已經帶入去佇咱的生活周遭的運用啊。我想這份的產業。對農民朋友也好，對着咱經濟效益的提升也好，攏有實質上真大的一個改變。同時嘛帶動着咱台南市真濟咱農村小旅行足好的一個業績。每當舉辦的台灣國際蘭展，不只是盛大的蘭花嘉年華，透過蘭花甲生技結合文創等。互蘭花產業佇台南扎根，展現出在地蘭花產業的堅強實力。台南新聞張偉忠採訪報道。
位于中西区的5星级饭店，在今年度的活动发表会当中，以着复兴美好的年代作为主题，强调要让民众有一个完全无同款的体验。位于中西区的饭店业者，每一年都会用无同的主题来设计活动。今年以10亿复兴美好年代，希望透过复古风，创造无同的食衣住行娱乐体验。年初以27道菜的鸭舌宴，吸引一个民众来体验做鸭舌的感觉。现在更伫平常时下暗推出今夜不回家暗暝，将整个宴会厅打造成过去上流行的秀场。现场嘛特别打造一个全新的舞池，要让来用餐的民众拢会使亲自地去跳舞，配合经典的西餐，重现早期歌舞厅的风采。在这个全台都在流行吃米其林的时候呢，其实我们觉得，食物的话还是要回到原汁原味。那我们台南精英的话，就想要把一些大家记忆中美好的滋味跟美好的这个氛围找回来，所以我们今年餐饮的主题叫10亿复兴美好年代。那么从5月开始呢，我们会在晚上会在台南精英有一种叫类似蓝宝石的歌舞厅的形态，我们是把它叫做今夜不回家。那大家来到这个地方可以放松，可以吃到简单的这个排餐，然后可以听听歌跳舞，希望提供给大家另外一个休闲的选择。今年也推出一个特别的活动，结合乐视3D 的小厨师奇遇记，以及重现美国汽车电影院等等丰富好耍的活动。为着要让人客体验无同的旅游经验，业者嘛结合和服以及在地统一狮棒球队，推出侪无同的大棒专案，欢迎有兴趣的民众做伙来体验。但新闻郭博义采访报道。安南区的六地寮以往只要拄着大雨就会淹水，而且这个问题一直拢无法度彻底解决。立委陈廷辉、副议长郭信良以及议员林炳利，下晡邀集第6号船局、市府水利局、甲当地里长做伙来探讨解决的办法。针对安南区六地寮地区当年淹水的问题，立委陈廷辉、副议长郭信良、市议员林炳利为着要回应六地寮里民的心声，邀集第6号船局以及市府水利局，并邀请到侪了解地方六地寮地区各里的里长前来探讨，希望会当透过这个前瞻计划的计划，彻底来解决掉六地寮地区淹水的问题。嘛简单讲啊，那落雨啦吼，因为伫西线遐我们有抽水站。然后有整个排水系统陆续改善了吼，所以伫咱这个海尾排水甲本来寮排水甲咱收有，即慢慢有一点改变。但是六地寮排水因为它的经费很多，而且又配合到整个新旧都市计划的问题吼，所以变成讲即嘛好像纠结在一起。大家拢周围里长吼，若变到雨季的时阵就开始烦恼吼。所以伫最近我接到足侪里长甲我问讲，咱六地寮排水是要安怎处理啦？我讲不要紧，我们马上召开一个会议，来跟我们所有的里长，甲咱所有地方家来沟通一下。在咧会议的过程当中，副议长郭信良也点出，目前中央以及地方政府整治闸门溪上界大的问题，就是顶游拢整治完成啊，毋过下游还未整治完成，安尼恐惊会有淹大水的状况来发生。今年能不能做大水？那做大水来，我咧讲100%，新河村、旧河村、南无寮啊、大金寮啊，规个家庭寮规拢淹水。淹大的水，自历届咱咧整治河床、整治河川。有人为下游整治倒起来，较有人为顶游整治倒落来。顶游你甲做看了，但是遐水结倒落来，下游顶悬看，下骹下，你咧看水会逼出来袂？安南区六地寮淹水的状况，会当讲是年年发生。各区的里长也希望这个探讨，会当确实来解决问题，解除掉六地寮地区民众淹水的噩梦。台南新闻网1号采访报道。全国各县市中小学行政人员的无休假加班天数，会当请加班费的部分。目前台南市政府只有核准3天，甲其他县市的16天，比较起来真正是差真多。所以有人向议员申请，希望会当争取到因应该有的权益。对这张表会当看到，其他各县市无休假加班天数会当请领加班费的部分，大部分拢是16天会当请领。其中天数上介少，只有3天会当请领，就是台南市。
而且议会去年也附带决议，要将3天提升到7天，但市府教育局今年又完无执行，互议员无份压力，拢批评教育局安尼做，真正无应该。跟台南市政府里面的公务人员是完全不同的，一式两制。台南市政府的公务人员不休假加班费会当签到7天，会当签到7天。咱台南市的学校内底公务人员该当3天。坦白讲就是安尼，一式两制，在真离谱的一个做法。那为什么在学校的行政人员就比较吃亏？为什么我就只能休假到3天？那为什么在台南市政府其他的公务部门工作，我的不休假加班费最高限额可以申请到7天？这是我纳闷的地方啦。我想咱台南市，我想伫教育这块就对啦，应该无输外县市啦。而且咱讲真呢，人讲诶，加班又不给钱，很没有道理。在上面政府啊，很没有道理。而且咱讲今天那个，我比看到这个各县市的这个资料，行政人员不休假的加班费用，北关区通知拢会当领到16天。那我们台南市竟然维持3天，而且我们议会已经附带决议的讲，同摆嘛要7天，到今麦都无去实现，没有去实现，那漠视我们议会的决议啦，这是很不应该的政府。台南市教育产业工会理事长也为咱台南市所有中小学的行政人员争取因应该爱有的权益。特别在去年我们整体的一个市政的一个预算是平衡的一个状态那我们比其他一些县市都这样的一个行政人员的一个不休假加班费还不如我们认为。应该为我们的辛苦的行政人员这边来发声。对此，台南市教育局回应，各县市的财政状况无同款，台南市今年无休假加班费，早伫咧去年就编列。议会虽然附带决议，但依然无法度增加预算，因此正歹改变。但是明年教育局会同步检讨，希望会当争取到经费。台南新闻王志豪采访报道。新闻最后赶快来关心气象。明仔载是好天，有时在云林天气，温度21度到30度，袂落雨。海面平均风力5级到6级，上大阵风是8级。感谢你收看4月9号的中嘉台南电视新闻，我是陈美泉，咱再会。